来，接下来我们就一起来考察一下于诗曼的职场情商如何。职场中如何拒绝非本职工作？如果是我本职做的，我会接受；如果不是我本职做的，然后能让我学习的，我也可以去接受做。现在说的是你怎么拒绝？拒绝的话，如果是可以让我学到东西的话，我可以去做；如果是特意使唤我去做的话，我直接拒绝。我感觉你好像不太会拒绝，可能你想拒绝，但你不懂得如何比较好的、体面的拒绝了。我觉得他不会拒绝，首先，因为他是个对自己很狠的人。这样的人的特点就是，他可能会极度的抗压，但是在这种抗压的状况下，也能快速的成长。那今天为什么说要拒绝他呢？因为有的时候，当你的压力过大的时候，可能会给你带来一些负担。就比如说，在我们第一节有很多的企业家跟你说，你弟弟已经长大，你可以去做一些自己喜欢的事情，包括小月老师也说到，你可以去享受一些更好的一些舞蹈等等等等。所以我建议你，虽然现在不会拒绝，但是你可以尝试着拒绝，说那个事情有别人干也会更好的，否则的话，你可能你的下意识的反应就是 OK 我都来 ，OK 我都来。他的所有的行为模式都是我要担下来，这是我的责任。那春云老师，您要教他一下，如果拒绝怎么拒绝更合适一些？对于一个不会拒绝的人，怎么拒绝？你是不是说话术是吧？对呀，就是像他这样一个性格，本身就是我要背负更多，我要多付出，而且每一件事他都会转念，这是对我更好的成长机会。这样类型的人怎么拒绝更好一点，或者能让他表达出来，能让他敢于拒绝？我想不到，要不你说一说？快说！我想到第一个可能就自己挖坑自己跳再爬上来。我想到第一个城市就是。可能撒一个小谎，就我没有时间。哎呀，那还是别说了，别了。咱们听听雅韵老师啊。对，首先我特别肯定诗曼你的性格啊，这可能是能够让你去在生活当中磨砺的优势。但同样的话，像刚才春云老师就说，一定要学会拒绝，就是因为你的时间是有限的。当别人给你问题的时候，你要直接会讲，你说这次我可以坐下来，那么下一次的话，我已经安排的事情是这样，能不能？再调一下岗位，就是总之你可以接受一次，但是一定要把下次推出去，让他知道你很忙，你需要做你自己的事儿。但如果继续的给你怎么办呀？对，我觉得还是太委婉了。如果继续给你怎么办？我想给你个更好的方法，因为这个事情我非常有经验。你这个性格，如果遇到不想做事情的时候，不说话就可以了，就你沉默几秒。因为想跟你沟通的人自然会觉得你不愿意。那怎么行呢？我肯定不会这么干的。你可以完全说，哎，这个事情是这样的，就是示弱嘛。说可能这个事情我做的话可能做不好，我还先把我手上工作做好，如果给你做的话，我可能会给你添乱的，反倒有可能就是不会示弱。我觉得他背负的太重了，所以我觉得你就不要把自己做的那么强大，做你自己想做的那东西，就大胆的告诉别人就好。对，好好选，去哪个企业，到时候好好教你。哎，好嘞，谢谢。也挺好的啊。第二环节到这里，接下来我们又要看企业家们的表现了。请选择。好。